为让失去孩子的白月光重拾活下去的信心，老公把我们的女儿送给了她。我不答应，却被老公绑在了地下室。所有人撤离别墅，不准给她送吃的，让她长个记性。被饿的第5天夜里，我如个破布娃娃般被他的仇人肆意凌虐。不顾我的求饶，他们用刀砍断了我的4肢，丢在了别墅的4周。临死前，我听到了白月光扭曲的声音：我很快就送你们母女团圆。我看着女儿的照片，死不瞑目，却不想曾经被我救下的苗疆婆婆赶来。她找到我被肢解的4肢，将我重新拼接成了人。你只有7日的时间，去做你想做的吧。大家好，开始今天的分享之前，希望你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。傅莹，从今往后，梁敏阿姨就是你的新妈妈。今天你若是不磕头认她，别怪我打死你。傅金的声音带着愤怒，他狠狠拽着女儿的头发，把一脸血的女儿拖到梁敏面前，赶紧叫：梁敏能当你妈，是你这辈子修来的福气。我不叫。女儿脸上满是血，却倔强地摇头。我看着监控里的画面，心疼得一抽一抽的。宝贝，你叫他，你叫他。我的眼泪止不住地流，一边催促着司机再开快点，一边给傅金打电话，但他早已将我拉进黑名单，根本打不通。啪！一记耳光狠狠甩在女儿的脸上，女儿没支撑住，一口鲜血吐在地上。梁敏故作心疼地去扶她，可刚碰到女儿，她就往后一歪，摔在了地上，疼！她的眼泪迅速落了下来。傅哥，我不是个好妈妈，我的女儿她不要我。呜，别哭，敏敏，是她不好，竟然敢对母亲动手。我今天好好教训这个不孝女。傅金黑着脸，拿起一旁的鞭子，狠狠抽在女儿的身上。很快，女儿就被抽得奄奄一息。傅莹，你若是再不开口叫人，你那舌头也就没用了。我让人给你割下来。傅金，你敢！我急忙跑了进来，用尽了力气，一把将傅金推开，将女儿护在了我的身后。女儿紧紧拽着我的衣角，她艰难地睁开眼睛，声音虚弱至极：妈妈，你终于来救我了。莹莹好疼。女儿脸上血泪混合，她的很冷，已经有些失温了。我抱起她就要离开，却被傅金拦住。他紧紧皱眉：谁给你的胆子让你出来的？一旁的梁敏哆哆嗦嗦地看着我，他指着我，眼里满是震惊和害怕，一时之间竟说不出话来。你，敏敏别怕，他不敢再伤害你。傅金以为他是害怕我伤他，紧紧握住了他的手，呈现出一副保护的姿势。见状，我冷笑了一声，直视着梁敏的眼睛。我知道他在怕什么，因为他知道我死了，是他找人害死我的，而与我结婚10年的丈夫在护着这个杀人凶手。梁敏吓得腿一软，坐在了地上。傅金赶紧将她扶了起来，随后一脸不悦地瞪着我：你看看你现在什么鬼样子，都吓到敏敏了，赶紧滚出去，耽误了认亲仪式，我和你离婚。啪！话音刚落，我一巴掌甩在了傅金的脸上：女儿归我，若不然，我们一起下地狱。朱琳，你疯了吗？傅金擦了擦嘴角的血，一脸不可置信。他恼怒地瞪着我，一把拽住了女儿的手。他的力气很大，女儿疼得发颤，我不敢用力，只能松手。我紧紧握拳，气到全身颤抖。傅金，你到底要做什么？为了你那恶毒的白月光，你要害死我女儿吗？她是你的亲生女儿啊！我和傅金结婚10年，是他对我死缠烂打。他长得帅气、温柔多金，沦陷是件很轻易的事情。可我不知道，原来我一直是梁敏的替身。梁敏回来时，我才得知真相。我想过离婚，
可梁敏陷害我，推她摔下楼，导致流产。我被迫跪在地上祈求原谅，但不够。他要把我的女儿送给梁敏，为了不让我打扰认亲，他将我关在别墅地下室5天5夜。我滴水未进，所以歹人虐杀我时，我连逃跑的机会都没有。我死得很惨，可我不能死，我还有女儿，我要救她。幸好我曾经救过的苗疆婆婆赶来，她给了我7日的机会。7日，我要护住我的女儿，我要让她幸福地活下去。现在的我，生命倒计时7天。听到我的话，傅金才看向女儿，他有些吃惊于女儿的惨状，刚准备说话，梁敏忽然倒在了他的身上。傅金连忙接住了他。梁敏红着眼睛，哽咽开口：“傅哥，都是我不好，害你们一家人离了心。林姐好爱莹莹啊，如果我的孩子还在世，我也会像林姐爱莹莹那样爱她的吧。”梁敏说完，挣脱开了傅金，一头朝墙上撞去。“宝宝，妈妈对不起你，妈妈来陪你了。”她跑得很做作，可偏生傅金吃这一套。她冲过去，一把将梁敏抱住。梁敏在傅金身边哭哭啼啼的：“我的孩子没了，我的女儿也没了，我还是死了算了，死了就不会让傅哥你为难了，都是我的错。如果当初朱琳要害我的时候，我警惕一些就好了，都怪我。”呜呜！傅金脸色一变，冲我喊道：“女儿你也见到了，赶紧滚！但女儿你不能带走，她已经是梁敏的女儿了。”我紧紧抱住女儿，冷声道：“不可能，傅金，我们离婚，女儿归我。律师函我已经让律师准备了，你若不同意，我们就打官司。”傅金愣住：“你说什么？”我直视他的眼睛，掷地有声道：“我说，我们离婚，成全你跟你的白月光，祝你们死也要死在一起。”傅金把梁敏推在身后，然后一个跨步把我钳制住。“你再说一遍！”“呵，要跟我离婚，还打离婚官司？说，你从别墅里跑出来，是不是哪个野男人把你放出来的？”他动作大，我衣领一歪，脖子上深红的印子露了出来。傅金双眼冒火，他掐住我的脖子质问：“我们还没有离婚呢，你就给我戴了绿帽子？”还迫不及待地滚上了床，说：“那个野男人是谁？”我艰难出声嘲讽道：“你都把人带进家里，登堂入室了，我给你戴绿帽，我们2个人到底谁给谁戴绿帽？你自己心里清楚。”这时，梁敏哀怨道：“傅哥，是我的不对，我不应该答应你住在你们家的，我这就收拾东西，带着女儿走，给姐姐腾地方。”听见女儿，我连忙挣扎，我不能让梁敏将她带走。可傅金的力气很大，我挣扎不过，只好一口咬在了傅金的手臂上。傅金吃痛，一巴掌扇在我的脸上：“贱货，你敢咬我！”他似是不解气，拎起我的衣裳，又狠狠给了我几巴掌。我感受不到疼痛，只想去救女儿，不想女儿却朝我的方向爬了过来。在傅金狠狠给我一脚时，他冲了过来，挡在了我的身上。“妈妈！”女儿吃痛的声音传来，她抱着我，哭得哽咽。“妈妈，别走，我不疼，不疼。”她说完，手垂了下去，眼睛也闭上了。“莹莹！”我失声尖叫：“莹莹，宝贝，你醒醒！别说，别说，妈妈带你去医院。”我的慌张终于让傅金意识到了什么。他面上有些慌张：“阿金，我们女儿怎么了？昏迷了是吗？你快点儿跟我一起把女儿送到医院看看吧。她那么小，万一身体娇气，一不小心死了怎么办？”梁敏忽然开口，可她的话却让我的火气腾的一下子窜上来了。我把女儿放在地上，走到梁敏面前，一抬脚踹在了梁敏的肚子上：“我女儿不会死。不准诅咒她，别害她。梁敏，我已经死了，我不介意把你带走，
或许是我的疯狂吓到了傅金，他把我踹到一边，对着我就是一巴掌。敏敏是关心女儿，你少在那危言耸听。说完，他拉上梁敏，带着女儿风风火火地去了医院。真搞笑，明明女儿是他父亲打得流血不止，导致昏迷不醒，现在急成这样，好像多在意女儿似的。我从地上爬起来追了上去，刚赶到医院，就被告知女儿被推进了手术室，很严重，危在旦夕。我崩溃到全身发抖，浑身冰冷。原来死人也是能感受到冰冷的。傅哥，莹莹要是出事了怎么办？梁敏抱着傅金哭得哽咽，可他的眼神里全是狠毒。他故意刺激我，他说：“傅哥，莹莹死了，我给你重新生一个孩子好不好？”我紧紧握拳，忍了又忍。在得知女儿平安后，闺蜜也赶来守着她后，我终于没忍住，一拳头砸在了傅金的脸上。我像一个野兽般不知疼痛，哪怕是傅金将我钳制在地，也不能影响我的仇恨。再一次将他打倒地后，我拖起梁敏的头发，将他狠狠撞在医院的墙上。不是寻死觅活吗？去死啊！不要！傅哥，傅哥救我！梁敏的求救声传来，傅金一把拽住我的头发，想将我拉开，但他将我头皮扯了一块出来，发现我还是不松手时，吓得脸色大变。朱琳，你够了，你放开敏敏！他拿起了一把刀，想威胁我，却插中了我的左眼球，哐当一声，刀落在地板上。傅金抱着我的身子，浑身颤抖。琳琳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冷静地推开他，去找医生。医生看到我的情况，又找到了院里的教授。插在眼球的刀，这种情况治疗起来很危险，一不留神可能扯到神经。我被推进手术室，几个小时后，左眼绑着绷带醒来。你怎么在这儿？我看着坐在我病床边的梁敏，语气不耐烦道：“滚出去！我不需要你在我这里假惺惺地装好人。”梁敏没动，她笑着看我。刚开始见到你的时候，我觉得很震惊。明明那个人告诉我你已经死了，但你却出现了，还救了自己的女儿。这一次谁都救不了你和你的女儿。说完，他突然变了脸色，扯过被子把我死死地闷在被子里。他的语气逐渐癫狂：“你放心，只要你死了，你女儿会更痛苦地受折磨。”傅金已经崩溃了，他现在已经管不了你们母女俩了。你们母女今天必须死。我是活死人，不需要呼吸氧气，所以半小时后，我还睁着眼睛像平常一样看他的时候，他被吓到了。他说话的声音都带着颤抖：“你怎么还活着？就不是应该窒息而死吗？”我反手把他摁在病床上，用他的方法把他按在被子里，无法呼吸。很遗憾，今天要死的人是你，不是我和我的女儿。他挣扎着：“你放开我！我死了，傅金会杀了你的。”我眼底满是疯狂，我已经是死人了，他杀不死我。砰！我被人一脚踹到了地上，脑袋磕在了桌角。傅金抱着梁敏哄，转头呵斥我：“朱琳，你别不识好歹，敏敏好心留在这里照顾你，你却恩将仇报，要闷死她。你怎么那么恶毒？醒了就赶紧滚！女儿那边你也别想再见她，我不会让你这么恶毒的人带走女儿，你就死了这条心吧。”我可以任由他冷漠无情的语言和语气，可以任由他辱骂我，甚至打我，但是唯独女儿不行，女儿必须归我。我拿上床边的水果刀，一步步走向他们两个人，满眼疯狂：“傅金，我给你2个选择：一，我们离婚，女儿归我；二，你和你的白月光不得好死。”我笑着把玩手里的刀：“你用刀扎了我的左眼，那你说我用刀扎梁敏哪里呢？
我听说扎太阳穴死得最快。傅金放下梁敏，立马冲向我，和我扭打在一起。他抢夺我手里的水果刀，一个不慎刀捅到了我的腹部，接着又扎到了我的肩膀、我的大腿。他吓得后退，而我拔刀继续朝梁敏走去。傅金拦在梁敏面前，表情惊恐道：“你不要过来，你受伤了，要赶紧找医生治疗。我给你找医生好不好？”琳琳听话。我缝合的身体由于动作过大，身体部位有些错位。我一边靠近，一边把错位的关节合上。我的这些表现让梁敏更害怕了。梁敏缩在傅金怀里发抖：“阿金，他怎么那么像丧尸啊？我好怕。”傅金也心惊，因为他发现被刀伤过的部位并没有流多少血，且血的颜色一点都是不新鲜的样子。傅金还在愣神的功夫，我一把拽过梁敏，然后把刀抵在了他的脖颈上，威胁道：“傅金，现在就给律师打电话，拟好离婚协议，女儿归我，否则你的白月光我就不保证是完整的了。”看他没反应，我手里的刀往梁敏的脖子处压深2厘米，他的脖子瞬间出现了一道红血线。傅金立马答应了，然后迅速打电话给律师，让对方拟好离婚协议。真讽刺，自己的亲生女儿却抵不上白月光，尽管这个白月光还是伤害他妻子和女儿的罪魁祸首。傅金吩咐好律师，刚把电话挂了，电话又响了。傅金不耐烦了：“我说了，孩子归朱琳，其他……”下一秒，他愣住了：“什么？你说谁遭遇不测了？”傅金难以置信地看向我：“你说我老婆遭遇不测？”不知道电话那边又说了什么。傅金看我的眼里竟然带上了悲伤：“朱琳，你在郊外的别墅里到底遭受了什么？警察怎么说要带你到医院里检查心理创伤？你什么时候受的伤？”我看到他这样，只觉得虚伪。前一秒还在伤我的人，现在却关心起我来了。如果是之前的我，我要高兴坏了。心爱的人关心你，多甜蜜呀！但是现在我却觉得恶心。一个护着第三者的暴力男，一个把自己女儿打得浑身是血，也要让她喊别人妈妈的渣男，我受够了。你把我关在郊外的别墅里5天不给吃喝，别墅里也没有一个人，我连跪在地上求人家给我一滴水喝的机会都没有。你现在却让我告诉你，我到底遭受了什么？你配吗？傅金皱眉：“老婆，你不要闹了。我知道你因为我袒护敏敏吃醋了，但是现在不是吃醋的时候，听话。”我白眼一翻，把梁敏推给他：“我们2个人的离婚协议都安排好了，不要喊我老婆，她才是你老婆。”我头也不回地出了病房，准备去看女儿的手术怎么样了。我一想到女儿被打得遍体鳞伤，我就想哭。她才5岁啊，那么小的孩子，傅金身为他的父亲，到底是怎么下得去手的？他以前最爱爸爸了，傅金一回来他就黏着他，连上厕所都要跟着，做什么都是爸爸最好了。现在伤他最深的人却是他的爸爸。他躺在冰冷的手术室时该多冷啊！我刚踏出病房就被傅金扯住了，我的耐心降到了冰点。放手，我要去看女儿。傅金紧紧拉住我：“我有权知道你所有的事情，我们2个人还没有彻底离婚。”梁敏心虚的想要转移话题：“阿金，女儿还在病房，我们还是先看看女儿吧。”但是以往都很听梁敏话的傅金却执拗地看着我，等我回答。我指着梁敏质问傅金：“我说一切的一切都是你的白月光搞的鬼，是他找人害的我，你信吗？”傅金还在为梁敏辩解：“我都说了，敏敏不是心思歹毒的人，她那么善良，
你不要因为吃醋就把脏水泼到别人身上。我想要知道事情的真相，而不是为了让你争风吃醋的。我手里的刀尖对准他，既然你不相信，就松手。傅金没有松手，反而生拉硬拽地把我拉上了车。我看着陌生的车子，觉得好笑。车都成定制的了，还是女士版的跑车。你一个大男人的口味变化得真大呀！女人用的东西现在车上也都有了，你可真贴心啊！之前我埋怨傅金不体贴，女人用的东西都没有。他告诉我车子上干干净净，容易让我检查他出没出轨。现在满车都是香水味。傅金沉默了一瞬，然后才道：“我们先去警局，刘警官还在等我们。”到了警局，傅金在等候区等着，而我被刘警官带到了接待室。我从郊外的别墅里出来后，第一时间报了警，所以刘警官对我比较熟悉。他看着我身上的伤，皱眉：“都过了1天了，你身上怎么还有新伤？”我怕他看出什么问题，连忙遮挡：“这些新伤是我自己碰的。对了，那个歹人你们查得怎么样了？”刘警官的表情瞬间凝重起来。他应该有同伙，还会伪装，抓捕他目前有些困难，所以请你来想多了解一下情况。不过他看着我顿了一下，然后愤怒道：“朱女士，你现在的心理状态还好吧？我看了你的医疗记录，这歹徒实在太恶毒了。”我摇了摇头，生命倒计时6天。我只想让歹徒和梁敏这个帮凶被警察绳之以法，以及赶紧离婚，好好跟女儿过我生命中的最后几天。接下来就是例行询问，期间我告诉他，在我被歹人暴力伤害时听到了对方打电话，歹徒的帮凶是女性，还是我熟悉的声音。剧透到这儿，警察应该很快就能查到梁敏就是那歹徒的同伙。刘警官合上审讯记录，脸上带着感激：“谢谢你的配合，你放心，我们一定会抓到歹徒和他的同伙，让他们绳之以法，还你一个公道。”我点头感谢。我被刘警官送出来后，看到了警局外面等着的傅金，他悲怆地望着我：“老婆，你遇到歹人了，为什么不告诉我？你身上其他的伤有没有找医生好好看看？你那么爱惜自己的身体，平时一点小伤都紧张的不行。”还没答话，我眼角就已经湿润了，因为长得不够漂亮。结婚后，我把注意力全部放在了身体上，争取把身体练得有曲线漂亮，这样和傅金缠绵的时候才会得到夸奖。不过现在都已经不重要了。我擦掉眼泪，指着身上的伤好笑道：“这些伤可都是你傅金亲手扎上去的，还有眼睛这里，医生没有告诉你，我的左眼恢复不了了。治好以后也会成为瞎子吗？明明我身上的伤都是你造成的，现在却装深情关心歹徒带给我的伤。傅金，你比歹徒还要虚伪，歹徒起码承认自己的所作所为，而你就是个只会逃避的家暴男。”傅金摇头：“不，我不是，我们不离婚了，我一定会改的。我们回家好不好？我要气笑了，回家。在家里看你和梁敏2个人卿卿我我，你到底知不知道梁敏对我和女儿干了什么？我和女儿现在的下场就是梁敏干的，你当她还是心善的小白花呢？”傅金矢口否认：“不可能，老婆，你对敏敏肯定有什么误会。敏敏被女儿欺负狠了，我才打女儿的，她没有对女儿不好。还有你身上的伤，警察都说了是歹人所伤，不是敏敏。我只觉得悲凉和愚蠢，你永远都叫不醒一个装睡的人。”这一次我不顾他的挽留，率先打了车去医院，女儿还在医院里等着我呢。我一直在病房里陪着女儿，那么小的一个人，
浑身都是绷带，该多痛啊！我抚摸他身上的伤口时，心里痛得难以自抑。他本该快快乐乐、健健康康的长大，可是病床上的他脸色苍白，瘦弱的不像一个正常孩子。中途我去上厕所，回来后却看见梁敏正拿着枕头狠狠压在女儿的头上，女儿在疯狂挣扎。我推开梁敏，和她扭打在一起。女儿的哭声引来医生和其他病人，他们把我们分开后，傅金赶到了。他先是查看了梁敏身上的伤，然后又看了看我，不自然道：“老婆，你身上有伤，不能再打架了。而且敏敏一直身体不好，你别再欺负她了，好吗？”呵，我没有反驳这个眼盲心瞎的男人，还欲再收拾梁敏，却不想刘警官就带着下属走了进来，只将梁敏控制住。傅金搞不清楚状况，警察同志，你们是不是抓错人了？敏敏是个遵纪守法的良好公民，她不可能犯错。刘警官看着我的眼神带着同情，随后回答道：“我们查到了伤害你妻子的歹徒，他供出来了自己的犯罪同伙就是梁女士，我们没有抓错人。”傅金难以置信地跌坐在地，他面色苍白地看向梁敏：“敏敏，为什么？”梁敏被警察抓住，知道事迹败露，他也彻底不装了。他发疯似的开口道：“傅金，这就是你的报应。如果不是你恶劣的商业打压把我老公的公司搞破产，我老公也不会跳楼死。一切都是因为你。我和我老公刚结婚不到半年，他答应我，等他和你们公司的项目完成，就带我和肚子里的孩子去度蜜月。就因为你的打压，把他活活逼死了，我的孩子也没保住。我恨你，所以我找人去杀你老婆，怂恿你打伤自己的女儿。你现在都不知道，你女儿欺负我是因为我诋毁你吧？那么维护你的一个孩子，你知道他被你打得满身是血是多么绝望吗？哈哈哈哈哈哈！你不知道，他每次哭的都好可怜啊，哭着要找妈妈。而我这个想要他死的女人，就是你给他找的新妈妈。怎么样，惊不惊喜？还有你老婆，我几句话你就把人关起来了，5天都不给吃喝，我就特地5天后找人去杀他，没想到他没死成。傅金崩溃地冲向梁敏：“我要杀了你，杀了你！你这个恶毒的女人，我被你骗得好惨！”警察把傅金控制住：“傅先生，你冷静点儿。”梁敏更猖狂了，他满脸得意道：“那是你蠢，虽然没有杀了你的女儿和老婆，但是你们就要离婚了，你老婆和女儿不要你了，哈哈哈哈哈哈！你这辈子都会活在痛苦的悔恨中，活该！”梁敏被抓后，傅金还不要脸地祈求女儿的原谅，弄得女儿睡都睡不安稳。我忍无可忍，质问傅金：“傅金，你还要不要脸了？求女儿的原谅？你伤害她的时候怎么不想想今天？你赶紧滚回去拿离婚协议签字！我和女儿一天都不想看见你了。”傅金跪在地上，哭得可怜：“老婆，我求求你了，你不要跟我离婚好不好？是我识人不清，我不该对你和女儿不好，你就原谅我这一次好吗？我发誓绝对没有下一次了。女儿还那么小，她不能没有爸爸的，她那么爱我，她也不可能不要爸爸的。你就当为了女儿原谅我好不好？女儿是我唯一的软肋。”我看他还不死心，直接问女儿：“宝贝，你自己说，让你爸爸死了这条心？”女儿点头，但看向傅金后，眼泪怎么也止不住。“爸爸，你跟妈妈离婚吧，我求求你了，爸爸，如果你还爱我和妈妈的话，你们就离婚吧。”可是傅金不死心：“宝贝，我不是不会放弃你和妈妈的，我死也不离婚，只要不离婚，我们就还是一家人。”他像蹲点一样蹲我和女儿，我不在，他就陪着女儿哄女儿开心。
我一在他就像一条被遗弃的狗一样，站在病床旁边，看着我和女儿。我们饿了他去买饭，渴了他去倒水。女儿走路不方便，他也要背着。没办法了，我只能带着女儿出院，在外面租个房子，独自照顾女儿。但是我忘了，父亲是大老板，有的是方法找到我们住的地方。这一次，他蹲在了我租房外的门口，我抱着女儿转身就走，他立马跟在我屁股后面，像只苍蝇一样惹人烦。我拦了辆出租车，奔向一条连接大江的大桥，看着果不其然跟过来的父亲，我指着江水警告父亲：“你再来烦我和女儿，你信不信我带着女儿一起去跳下去？你不是想挽回吗？你把我和女儿的尸体捞回去，你就可以欺骗自己挽回成功了。”父亲慌了，他站在不远处不敢动。好好好，你别跳，我答应你离婚，你先冷静冷静，离栏杆远一点好不好？我威胁道，马上打电话让律师把离婚协议拿过来，我们现在就签字，否则我就带着女儿跳下去。父亲没办法，他妥协地拿出手机给律师打电话。半个小时后，我拿到离婚协议，签上了自己的名字。这一次，我终于自由了，女儿也脱离了她的恶魔爸爸，而我的生命倒计时3天。离婚后，我给女儿办了转学。这2天，我骑着电动车接她，她也不嫌弃，每次都乐呵呵地跟我讲新学校的趣事，看着她和新的小伙伴一起玩闹，让我感受到了她这个年纪的鲜活。有时我也会带着她跟其他家长一起去游乐园里玩，远远地看见父亲在不远处看着我们，别人问起，我就说是个不认识的陌生人，都已经离婚了，现在还依依不舍的模样。我还不清楚他到底在想什么。我生命倒计时的最后1天，我把孩子托付给我了信任的闺蜜，她骂我为什么不自己好好带孩子。我告诉她，跟你说个秘密吧，我明天就再也见不到这个世界了，也见不到女儿了。其实我活着的这几天都是我偷来的。如果莹莹哭着找妈妈，你就告诉她，我很爱很爱她，我只是换了一个方式，保护在她的身边，求你好好照顾她，拜托了。我跪了下去，可还没跪完，闺蜜就将我拉了起来，她抱了抱我，莹莹就是我的孩子。我放心地离开，却在角落里看到了女儿，她泪眼朦胧地看着我，妈妈，你要走了对吧？她哽咽道。我抱着妈妈的时候，妈妈的手不像以前那样是暖和的，妈妈是冰冷的妈妈。我没想到女儿会发现这个。这些日子，我总是把自己烤热，才去触碰她。她抱了抱我，但是妈妈永远是莹莹的大英雄。霎时泪流满面，好久我才推开了她，认真道：“妈妈永远会在莹莹的身边，保护莹莹。”说罢，我忍着不舍，转身离开。最后1天，我一个人去了富有盛名的灵山寺祈福。听说跪拜千层街祈福最灵，我从早上一阶一阶地跪上去，等到了寺庙里面，我的2个膝盖已经破损得不成样子，但我还是虔诚地对着佛祖叩拜许愿，愿女儿今世平安顺遂，一生无病无灾。在山顶虔诚地跪拜了许久，我才终于等来了父亲。他惊喜地看着我，琳琳，你终于原谅我了，对吗？我静静地看着他，遗嘱立了吗？立了，琳琳，我的所有钱都是莹莹的，你答应我的，只要所有财产都给莹莹，你会和我复婚的。我笑了笑，父亲，你知道我忍了你那么久，突然就要死要活的离婚是为什么吗？父亲摇摇头没说话。我给了他答案，因为我已经死了，你知道吗？我今天是来带走你的，你活着就是莹莹最大的危险。父亲不敢置信地望着我，他惊慌失措地后退。
我却一把抱住了她，朝着山崖跳了下去。风声呼啸，湮灭了父亲的嘶吼的害怕声。真好，莹莹，这是妈妈最后一次保护你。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。大家有什么想说的、想吐槽的，欢迎在下方评论交流。也更希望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故事内容。